天气稍凉或天气转变的时候，很多人都会出现感冒的情况。感冒常常伴随着头痛、喉咙痛、流鼻涕、咳嗽和发烧等症状，给我们带来不适。但是不用担心，我们可以使用自然的疗法来缓解感冒症状。其中一个方法就是葱白姜水。葱和姜都具有温性和辛辣的特点，能够帮助身体发汗解热，加速循环，并具有驱寒的作用。让我们一起来学习如何制作葱白姜水吧。制作方法：准备食材：将葱白连根洗净，取青葱白色部分段大约6颗，姜切成4到5片，取一个锅子，加入600毫升的冷水，将洗净的葱白和切好的姜片放入水中，以大火煮沸水，等水滚后，转小火继续煮约20分钟，直到葱白和姜的味道充分释放出来。最后将煮好的葱白姜水倒入杯子中，可以根据个人口味加入蜂蜜或柠檬汁进一步调味。葱白姜水最好在感冒初期使用，通常喝1至2天就可以见到效果。每天可以喝2到3碗葱白姜水，这有助于加速康复过程。然而，如果症状持续加剧或持续超过1周，建议寻求医生的专业建议。除了饮用葱白姜水外，保持良好的个人卫生习惯，多休息、饮食均衡、多摄取维生素 C 等也是重要的措施来预防和治疗感冒。希望这个影片能为你带来一些启发和收获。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加订阅和分享给你的朋友，这样可以支持我继续制作更多优质的影片，同时也让更多人看到这个影片。谢谢大家。